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干了！大家多吃点，快吃。哎，明哥，你这出去2年，这回来大奔都开上了。你在外边做什么大项目啊？挣这么多钱？就是，这赚了钱也不说带带我。这今年换车，明年换什么呀？嘿，你这别瞎说，我们感情好着呢。开玩笑嘛。是，来，明哥，来，我敬你一个，喝一个。谁是周天明？我是啊。周天明，你害死我爸，我要你偿命！你个天杀的王八蛋，你害死我家老头子！自己却在这里大鱼大肉，你的良心被狗吃了吗？啊！等会儿，你爸是谁呀？我昨天才回到镇上，我怎么可能会害死你爸呀？是啊，兄弟，这可能是个误会啊。昨天下午你有没有扶过一个老人，还让他上你的车？来，慢点。怎么样？要不要送您去医院？哎，小伙子，你真好。来，对呀，难道你爸出事了？我爸要是好好的，我能让你偿命吗？可是昨天在回来的路上，老爷子好好的，我还把他送到小区的门口，他自己下的车呀。你放屁！我爸要是自己下车了，他能死在小区门口的花坛里吗？什么？老头子啊，过年给你包的饺子，你还没来得及吃上一口，就被人给害了呀！你死得冤呐！你们先别激动，这里边肯定有误会。明哥，你说你人又不是你撞的，你扶他干嘛呀？这下好了，让人讹上了吧？谁讹人了？我看你们就是一伙的。大过年的，你们害死我家老头子，你还是人吗？老公，我看他们也挺可怜的，你要不再仔细想想，昨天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小伙子，我刚才就是有点低血糖，摔了一跤，现在没事了。前面就是我家小区门口，你在那儿停一下。大爷，您真没事了？真的没事了，小伙子，你是好人啊，没事。谢谢，再见啊！哎，大爷您慢点啊！昨天我确认了老爷子没事，甚至我亲眼看他进了小区啊！周天明，你还要狡辩？既然你不承认的话，就等着给我把赔葬吧！等会儿，我记得小区的门口有监控，是不是我害的大爷？你们可以调一下监控了。我已经让物业调了监控了，看，这是物业给我调了监控录像。看，这是物业给我调了监控录像。你看，这不是你的车吗？这车牌号也对呀。难道真是你害死了大爷？老公，你为什么要杀人啊？不是我，根本不是我害的呀！你睁着眼说瞎话是吧？老天爷，你开开眼吧！快收了这个畜生啊！哎呀，明哥，你要说你不想帮，你完全可以不服嘛，你至于给大爷害死吗？我根本就不认识他，我和他无冤无仇，我为什么要害他呀？跟阎王说去吧！哎，是，滚开！去死吧！
的这条命，就给你当黄泉路上的年夜饭了。到底谁在害我？我竟然没死！这位大爷看着快不行了，再不去医院会出人命的。谁能好心送这位大爷去医院呢？喊你好几声了，装没听到啊？我喊你好几声了，装没听到啊？小年夜，我果然重生，回到了昨天。上一世，我就是因为烂好心，才会被人诬陷，招来杀身之祸。这一世，绝不能再重蹈覆辙。大哥，有什么事吗？你没看到有个老大爷摔倒了吗？啊，这地方偏，目前呢就你一个人有车，赶紧想想好，把人老大爷送医院去。不好意思啊，我2年没回家了，我着急赶路，你还是找别人吧。啊。帅哥，救人要紧，你把人送到医院也耽搁不了多久呀。就是，别这么铁石心肠嘛。小子，开个大门了不起了？我最看不惯有钱人不干人事了。赶紧的，把大爷送医院去。不行，这好人谁爱当谁当，我绝不能被道德绑架。这是我的车，送不送是我的权利，你们凭什么强迫我？我最多帮忙打个120。哎，你打什么打？啊，等救护车来就晚了。你看人大爷疼的，你有没有良心啊你？有钱有豪车，但是没良心。哼，见死不救啊！这是。这也太诡异了，干嘛呀这是？大哥，这儿这么多人，你干嘛非要盯着我呢？这不他妈废话吗？你看这前后的，就你一个4轮的，你不送谁送啊？我的车不方便，谁有良心谁送，我可没拦着。喂，小子怎么说话呢？雪溪镇还没人敢在我吴大彪面前说不。吴大彪，上一世是我主动搀扶，这一世他死咬着我不放，难道设计害我的人是他？你想害我？什么玩意儿？我就是想让你把大爷送医院去。你个大老爷们磨磨唧唧的。不对，看这架势，他就是个脑子一根筋的憨批。老公，给你打电话，你怎么一直不接啊？是明哥，我们都在家等你备那箱货呢。明哥，你这是惹上麻烦了。哎，你们俩快劝劝他，让他把大爷送医院去。是啊，这大爷看着快不行了。帅哥，你不会真见死不救吧？你们要是愿意送，可以自己想办法，凭什么道德绑架我呀？哎，老公，现在就咱们有车，要不你还是送一下医院，也不会耽误很久的。对，明哥，嫂子说的对，这大过年的，乡亲们都看着呢，你这多寒乡亲们的心呢。就是，还是老板娘心善。这兄弟比老板明事理。他们都在逼着我送谢大爷，到底想干什么？是谁？前世到底是谁做了假金控陷害我？他觉得我有钱，所以这样碰瓷。可是他儿子直接杀了我，如果只是为了钱，没有必要啊。这家伙一直妒忌我比他有钱，
动不动就阴阳怪气。他虽然有害我的理由，但我死了，对他有什么好处？小子，我警告你啊，大爷现在情况紧急，你要不送，一会儿大爷出了事儿，可就算是你亲手杀了他，知道不？好，我送。好，我送。哎，兄弟，这就对了嘛。好人会有好报的。我可以送这个大爷，但是我有一个条件，这个大爷身体很不舒服，路上呢需要一个人来照顾。跟我上车。我啊，谁关我啥事儿？你还是明哥考虑的周到。大哥，你就跟着去一趟吧，毕竟帮人帮到底嘛。对呀，就一起去啊！对呀，一起去吧。行，赔就赔呗。既然非送不可，那我必须找一个证人。哎，小子，能不能开快一点？前世就是在这里，谢大爷突然说自己没事儿，要我改道送他回家。这一次，我让吴大彪陪着当证人，还会一样吗？小伙子，我刚才就是有点低血糖，摔了一跤，现在好了。前面就是我家小区门口，你就在那儿停车吧。前面就是我家小区门口，你在那儿停一下。大爷，您真没事了？真的没事了，小伙子，你是好人啊，没事儿。谢谢，再见啊！哎，大爷您慢点啊！上辈子我连车都没下，却被监控录到把大爷拖出来。小区的监控肯定有鬼。喂，小子，你干什么呀？这次我一定要改写自己的命运。小子，这是去哪儿啊你？去医院。哎，小伙子，我真的好了，你还是让我下车吧。对呀，人大爷都好了，你还头铁啥呢？大爷，没事儿，来都来了，就当是去体检吧。钱我来出。要我说你们这些有钱人，哎，这老子跟别人就是不一样哈。哎，使不得，你已经帮了我，我咋能还让你破费啊？别呀，大爷，跟他去，他有钱，爱花，咱就让他花个痛快，对不，兄弟？这憨批看着挺凶，但没脑子，害我的人应该不是他。到了，这里的监控密不透风，每一个角度都能拍下我，这才是最安全的证据。大爷，医院到了，我扶您下来，带你去看医生啊。哎，来，我扶你。兄弟，搭把手啊，一会儿给大爷扶进去。兄，哎，大爷，您先扶这儿，我马上就好啊，等我一下。咋了？撞车了？算了，有这么多监控拍到我，少一个证人，问题应该也不大。来，大爷，您扶着我啊。来。
上一世我刚送完谢大爷，王新言的电话就来了。我离家2年，他主动找我的次数一只手都数得过来，所以他根本不是想我，而是为了确定我在哪儿。这次他还会打电话来吗？喂，老公，你们到医院了吗？到了。已经离开了。那你现在在哪里啊？请1325号到窗口办理业务。老公，你在银行啊？对，我在银行呢。好，那你忙吧，年货我自己买啊。好。上一世，谢大爷死在今天下午。这一世，我改变了行动路线，但谢大爷会不会出事儿，谁也不知道。为了稳妥起见，我要再找一个证人。喂，辉子，你在哪儿？我找你有件急事儿。哥，这就是你跟我说的急事儿？不然呢？别愣着，赶紧上号。哥，不是，我晚上女朋友约我了，你还是找别人双排吧。坐下。辉子，哥2年没回家了，今天晚上哥就想找你一块双个牌，你就说你陪不陪吧？哎呀，哥，真不行，今晚我一定会布局好一切，不给害我的人一点机会。哥，这不是你给钱的事儿。我女朋友都跟我说了，我今晚再不回去陪她，还找别人陪了。而且从小的教育就够了，人不能像金山钉。哦，你看人真准。哎，我给你打辅助啊，你爱惜我奶妈，保证给你伺候的舒舒服服的。滚一边去！你哥我没这癖好。上号。好嘞，哥。射他！你给我射他呀，哥！射他 ！Victory！ 继续，下一把。哥，我不行了，我得睡会儿。不是，睡什么睡呀？起来嗨呀！醒醒，醒醒！别闹了，哥，真不行。不是，滚！真是个猪队友啊，惹不上你了。明哥，你说你这2年好不容易回趟家，大半夜的不在家陪嫂子，喊我来网吧打游戏，你是不是遇到啥麻烦了？当初因为奶奶没给姑姑分家产，孙文辉一直耿耿于怀。不过昨晚我把他叫出来，他没有机会告鬼。不会跟你昨天在马路边扶那老大爷有关吧？等会儿，你怎么会认识谢大爷？刀！陷害我的人就是他。我也是听人瞎传的啊，那个我什么都不知道啊，可能听岔了。没事儿，那咱们回去吃饭。来啦！哎呀，嫂子，这气色真是越来越滋润了啊！这明哥好福气呀！滋润？我离家2年，他一个人被谁滋润？那是当然，你哥现在能挣钱，也没亏待我啊。也是，他天天念叨买年货，原来就是买这些，看来真是我多心了。哎呀，
就你会说，这是买给表弟妹的新年礼物。哎呦，谢谢嫂子啊！哎，整这么滋润，就是为了迎接我哥。少说两句。这两个人怎么看都不像要对我下手的样子，那剩下的嫌疑人就只有他。明哥，明哥，昨天那老大爷后来怎么样了？没给你添麻烦吧？果然，开口就是谢大爷。能有什么麻烦？人我送到医院，检查完没事儿，就各回各家了。怎么，你好像比我这个当事人还上心啊？没事儿，明哥，我就是担心你，毕竟这年头啊，碰瓷儿讹人的可多了。你这么担心，是怕那老头没演好，会坏了你的事儿吗？赵子恒，大过年的少说两句。明哥昨天是做了件好事儿，医院那边我已经联系过了，检查报告晚点就出来，清清楚楚的。咱们今天好好吃顿饭行吗？吃饭，吃饭。新年快乐！干了！明哥，愣着干嘛呢？酒都不喝了。这是嫌家里的酒没外边的高档是吧？酒哪分什么高低呀？关键是看跟谁喝。你看，明哥是有本事啊，这出去2年车也换了，啊，嫂子这行头也高档了，这钱是花对地方了，是吧，嫂子？你这话说的，光会给钱有什么用啊？这衣服再好，他不在家也没人看啊。哎，嫂子，你昨天不还说一个人挺好啊，啥也不用干，乐得自在。他们说的话，怎么跟上一世全都不一样了？来，明哥，我敬你一杯。是，来，明哥，来，我敬你一个，喝一个。谁是周天平？上一世谢家母子就是在赵子恒敬我酒时闯进来的。应该没事儿了。虽然我没有揪出上一世的幕后黑手，但是只要人没事儿就好。这一世，我终于逆天改命了。周天平，你害死我爸！我要你给我爸偿命！周天平，你害死我爸！我要你给他偿命！怎么回事？为什么他爸还是死了？老头子，你死得冤呐！为什么矛头还是指向我？我爸死了，他昨天人还好好的，就是坐了你的车之后死的。今天早上在花坛里被人发现，他人都硬了。他在外边冰天雪地，死不瞑目。你在这里大鱼大肉的吃得心安理得，你的良心不会痛吗？啊！可是我昨天直接送谢大爷去了医院，我走的时候他还好好的呀。还说不是你干的，你口口声声说不认识我爸，为什么这样他信信？老公，是你昨天送的那个大爷吗？你不是告诉我你送他去医院检查了吗？我明明亲眼看着他被护士接进了诊室才走的，这证明凶手一定另有其人。是谁？到底是谁呀？枉我老头子还一直说好人会有好报，他一辈子连一只蚂蚁都舍不得踩死，更偏偏就遇到你这么一个披着人皮的豺狼啊！今天不说清楚，
怎么害死的我爸，我就让你给他赔死！哎，兄弟，等，那个，大家先冷静一下，我说两句啊。我觉得明哥应该不是这种人，我想这里面肯定有什么误会。是啊，明哥，你好好想想，把大爷送去医院之后，你又对他做了什么呀？孙文辉虽然贪财，但没胆子直接害命。王心妍的疑惑也不像是装的，只有赵子恒。想害我的人一定是他。可谢大爷到底是怎么死的？这一世，凶手还能凭空编出什么证据来栽赃我？我昨天确实送谢大爷去了医院，我亲眼看他进的诊室，我亲眼看他进了诊室，我才走的。我怎么知道你就不是把我爸扔到路边跑了？不是啊，兄弟，当时我们所有人都亲眼看着明哥把大爷送上车的，那热心劲儿不是装出来的。明哥，大家都在呢，你好好说说后面到底怎么了呀？我还拉了同镇的吴大彪一块上车，他可以给我作证。我现在就给他打电话。你那么有钱又开豪车，那谁知道你是不是早就买通了那个什么彪，让他跟你一起做伪证啊？不会的，他马上就能来，他真的可以作证，我真的把谢大爷拉到医院了。就算你真的送了我爸，你把他送到医院就拍拍屁股跑了，你这和把他扔到路边等死有什么区别啊？兄弟，明哥呢是怕摊上事儿，所以送到人之后他就走了。你看这世道，那好心办坏事，那碰瓷儿讹人的，最后赖上的不有的是吗？我讹你？我用我爸的命讹你啊！我出事儿蹦得最高的就是赵子恒，明里暗里带节奏，句句都在火上浇油，拼了命的把谢家人的怒火往我身上引。赵子恒，我家出了这么大的事情，你有点同情心行不行啊？老公，你昨天救人的时候，你怎么救得这么不清不楚的呀？你这弄了这么大的误会。够了，别再吵了。我有证据可以证明我送谢大爷去了医院。拿出来呀！是啊，明哥，你把证据拿出来，好让大家还你一个清白呀。来，你们看清楚了，这是我送谢大爷去医院的挂号缴费单，白纸黑字上面写的清清楚楚啊，缴费人还有具体的时间，时间地点都对得上，这说明明哥是实实在在送大爷去医院了啊，铁证如山呀！如果我真的想害死谢大爷，我为什么还要多此一举？我开我的车送谢大爷去医院，我给他挂号缴费，我图什么？啊？明哥，这只能证明你去了医院，挂了号。万一啊，我是说万一啊，那大爷到医院之后再出点什么岔子，最后出点什么事儿，哎呀，我是怕你跳进黄河也洗不清啊。我确确实实是给谢大爷送到了医院，那他之后去哪儿了，我怎么知道啊？你们凭什么一口咬定就是我？明哥，我不是咬定你，我是担心你啊。毕竟大爷最后见到的人是你啊。阿姨，我多嘴问一句，昨天大爷从医院回家之后，有没有什么不对劲儿的地方？你们还好意思说回家？我爸昨天根本就没有活着回到自己家。什么？你是说谢大爷他没回小区？警察说我爸是死在医院急诊的花坛里的，就是你送他去的医院。告诉我，他为什么会在那？为什么啊？为什么？医院花坛？不是小区门口，这一世，谢大爷死在了医院外。上一世，谢大爷死在了小区的花坛，这一世，我拼命改变轨迹，可谢大爷还是死在了医院的花坛。为什么这一世我做了那么多的改变，可还是没有逃脱谢大爷被害，我被冤枉的命运？
这个害我的凶手对我的行踪了如指掌，连我临时从小区改到医院都一清二楚。他一定就在我的身边，就在这群人的中间。说呀！你到底有没有去过医院精神门口？我去了，但是我是去送谢大爷去看病的呀。我走的时候他还好好的，好好的。大爷，医院到了，我扶您下来，带你去看医生啊。就是你杀了我爸！兄弟，他把谢大爷送到医院门口，肯定有监控录像。等把监控录像拿过来，不就一切都清楚了吗？警察已经去调医院监控了，等结果出来，一切都知道了。这次我直接去的医院，还特意选了急诊门口有探头的位置下车。医院的监控总能还我清白。医院门口的监控已经提取出来了。上一世在小区门口，我被假监控坑死。这次我特地选在无监控死角的医院门口，总该万无一失了吧？姓周的，这下你还有什么话说？等等，明哥，都这时候了，那证据都放这儿了，还等什么呀？赶紧给大家看看真相吧。就是，你拦什么？是不是做贼心虚不敢干呢？警察同志，我要求不使用他的手机，用别的设备播放这个监控视频。换一个设备，那能有什么作用啊？客观事实又不会根据设备改变而改变。老公，身正不怕影子斜，让他们放就是了。你越是这样，他们越是觉得你心里有鬼啊。警察同志，我要求使用他的设备来播放这个视频。就是你害死我爸，还想耍什么花样？为确保证据的客观性，避免不必要的争议，我们可以用第三方设备进行播放。只要是用他的设备，不管什么内容，你都承认吗？只要是真实、未经篡改的监控视频，我对我所做的一切负责到底。警察直接从医院提取的监控，警察拿来的存储卡、播放工具，也是我临时指定的。我就不信这样还能被动手脚。不管你是谁，你会改监控，我也会改地点。鹿死谁手，我们走着瞧。这确实是我的车，没错，地点也对。为什么还是我？老头子，这不是我，不是我，这视频是伪造的。说，我爸到底怎么得罪你了？你要这样折磨他，要害死他啊！明哥，你为什么非要杀谢大爷？那视频都摆在这儿了，你硬扛着也没有用。你要是有什么苦衷，你就说出来嘛。老公，你怎么这么糊涂啊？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爸，儿子不孝，一天的福都没有让你享着。今天，要么你给我爸偿命，要么就从我的尸体上踩过去。冤有头，债有主。周天明，你这个衣冠禽兽，我今天就杀了你！放开我！要杀了他！给我爸报仇！放开我！到底是谁，连医院的监控都能伪造？究竟是怎么办到的？公，你这是为什么呀？你快去求阿姨，你跟他们说句
好话，让他们放你一条生路啊！心妍，你怎么就不信我呢？明哥，证据都摆在面前了，你要我怎么相信？让他生路。王祥，不是我做的。我再说最后一遍，谢老爷子不是我害死的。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在说这种话？你快跪下求他们原谅啊！跪下就能了结了吗？啊，那我也给他跪下，把我的老头子的命还给我。这个监控视频是伪造的，现在科技这么发达，这种监控谁都可以冒充我，这不能作为我行凶的证据。那个痣，怎么和你手臂上的那颗红痣一模一样啊？这个痣我也见过，好像就是明哥你的。你说实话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你为什么想不开杀人啊？这真的是我？这真的是我？不，这只是凶手处心积虑的障眼法，绝不可能是我。老公，你实话告诉我，这2年你在外头到底干了什么？你买车买房，还要给我花的钱，到底干不干净？我这些年那么拼命在赚钱，就是为了让你在家里的生活可以好一点。难道我这也有错吗？如果这钱不干净，我宁可粗茶淡饭、清清白白过日子，也不花你沾着血的钱。不花我的钱，我2年没在家。你要么不联系我，一联系我就说我不给你钱不够。你现在反过来跟我说这些，啊？难道心妍也有嫌疑？难道他早就盼着我回不来，好彻底摆脱我？明哥，我们是从小一块长大的，你要真有什么困难，你可以跟我说说呀。还有他，如果真想装，这种兄弟情深，谁不会演？我活了这么久，我今天才算明白，原来我的身边全是影帝和影后啊！明哥，你说的这什么气话呀？那朋友兄弟都在呢，哪个不是真心想帮你啊？到底是谁这么处心积虑的要害我于死地？明哥，我们都是真心想帮你。你昨天扶谢大爷的时候，磨磨唧唧，满脸不愿意。你要是不愿意，你就说嘛。那兄弟都向着你啊，你何必闹到今天这个地步啊？昨天你可是站在道德的制高点上，逼着我非要去做那个好人的。明哥，此一时彼一时，这都到这份上了，硬扛没出路。给钱私了吧。私了？昨天你唱红脸让我当好人，今天你唱白脸让我破财消灾。你翻脸怎么比翻书都快呀？现在证据这么确凿，你让我私了，你的良心是被狗给吃了吗？还是说这东西根本就没在你身上存在过？明哥，我也是为你着想，那都到这个份上了，硬扛没出路，你说还能怎么办？皇上不急太监急，我这还没认罪呢，你倒四舍五入帮我把后路都想好了。啊，给钱私了，让他们把谅解书签了，这样你才不至于把牢底坐穿呢。呀，罪名都给我判上了，赵子豪，你比法官都快呀！我不要钱，我只要我的老伴儿回家。杀了人就想私了，那我现在把你杀了，再给你老婆钱私了，行不行啊？啊，你说行不行啊？我老头子在外风吹日晒，扛包流汗，拼命30年，好不容易今年工钱结清，能回家团圆。我天天盯着日历，
数着日子，给他腌腊肉、包饺子，买了他念叨了好几年都没买的厚棉袄，30年，整整30年呐！试问一下，一个人一辈子能要几个30年呢？阿姨，人死不能复生，当下最重要的事儿是先抓到凶手，严惩坏蛋。现在呢，他连一口热饭都没吃上，买的新棉袄还没来得及换上，就被你怎么那么忍心呢？你害他，到底对你有什么好处？我也想问问，那个凶手害死谢大爷，他到底想得到什么好处？妈，别跟他们废话了，他们这种畜生，这有什么道理可讲的？冤有头，债有主，我今天必须让他们给我把偿命！阿姨，你好好想想，如果我真的想害死谢大爷，我为什么要把车停在路边？我为什么要把大爷扶上车？我图什么呀？小伙子，昨天有人回来跟我说，你主动送我家老头子，我还觉得你是好人。可这监控里清清楚楚，你让我怎么相信你啊？我们本来是挺感激你的，但你为什么要害死我爸？为什么？这监控里的人他就不是我，明哥。可监控上面那个人就是你。是啊，为什么会这样？哼，还好我准备了后手。这只是一个监控而已，说明不了什么。铁证如山，你还敢狡辩？警察同志，我特意观察了一下，光是急诊大门的上方就有5到6个不同角度的探头，光凭这一个监控画面是非常容易伪造的。我要看所有角度的原始监控。哎呀，明哥，你说这话什么意思呀？那警察同志辛辛苦苦取的证，那还能作假吗？不，我是怀疑有人处心积虑，直接化妆冒充我。就算是手臂上的痣，只要是熟悉的人，也可以伪造。我只相信证据。可以，为了力求严谨，我们会把该时间段医院门口所有可用的监控全都调出来。只要观察每一个角度的监控，就能找到真相。不管你是谁，我一定要把你亲手揪出来。所有角度的原始监控显示，昨天下午5点50分，在医院急诊门口实行拖拽行为的人就是你，周天明。影像连贯，无剪辑拼接痕迹。哎呀，明哥，我记得刚刚有人说只相信证据，现在证据可是从每个角度清清楚楚的。可惜呀，你们以为的每一个角度都天衣无缝，却是你们最大的破绽。恰恰相反，监控视频上面显示的时间是5点50分，而那个时间段，我根本就不在医院。编，你就编吧。这是昨天下午5点30分，我在镇上银行的取号单。众所周知，银行的取号系统是现场取号，需要本人持身份证到柜台才能领取。这个单子可以证明，5点30分的时候，我人不在医院。对啊，银行取号需要本人去，造不了假。时间线已经很明确了，昨天下午的4点50分，我开车带着谢大爷来到医院，5点整，我在挂号缴费。10分钟之后，我亲眼看着谢大爷进入诊室之后，我才离开的。然后我开车去的银行，所以昨天下午的5点30分，我人在银行。
所以说，5点50，监控录像里的那个人根本不是明哥。明哥，你这4个轮子再绕回去也完全有可能啊！哎，你看啊，你用20分钟从医院开车到银行，20分钟再从银行开回去，5点50监控拍到你把谢大爷丢进花坛，这时间刚刚好。听到没？时间对上了，还敢说不是你害了我爸？你们有钱人怎么就这么坏呀？糟了，我的证据反而被他利用了。哎，明哥，银行办理业务都有监控录像，你可以让警察同志帮你调取一下窗口办理业务的录像，这样你就有不在场证明了。去调银行监控。糟了，我只是为了证明我离开医院，才去拿了这张取号单。银行监控只会拍到我拿号，然后离开银行，根本不会有我办业务的录像啊！等等，警察同志，就先不必了吧？我根本没去柜台办业务，现在解释这些只会越描越黑。总不能跟他们说我重生才为自己准备了这些吧？谁会信啊？你圆不上了是吧？满口谎言，我看就是你害了我爸！喂，好，我知道了。法医最新发现，在死者的口袋里面有一张纸条，上面写着一串电话号码。难道他才是凶手啊？凶手会把自己的电话号码放在被害人的口袋里吗？快拨打这个号码，大家安静。孙文辉，原来这个号码是你的，你认识谢大爷？原来是你，怪不得你拼命说凶手不是他，原来是你呀！不是我，不是我！哎，兄弟，辉子，你好好想想，是不是大爷到银行找你办业务啊？你个蠢蛋，就只有你在银行上班，那办个业务留个电话不很正常吗？这么简单的事你都记不住？我也不知道，每天办理业务的人这么多，我哪记得起来呀？赵子恒对孙文辉的态度，跟对我简直判若两人。刚才对我步步紧逼，现在对孙文辉却像是在拼命一样提示掩护。看来我猜的没错，他早就知道凶手是谁。孙文辉，你真的想不起来谢大爷过来找你到底是办什么业务吗？去查一下，看谢大爷在孙文辉所在银行具体办理业务的记录，还有他们俩近期联系的情况。他刚才那副样子是真懵还是装傻？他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？你其实一直都认识谢大爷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明哥，你也没问过我呀。儿子，这到底谁跟谁呀？我怎么越听越糊涂啊！警察同志，我昨天一天都在银行上班，众目睽睽的，我们有这么多同事，还有监控，总不能我上着班偷偷跑出来作案吧？总不能我上着班偷
偷偷跑出来作案吧？这倒是，银行管理严格，上班时间想要偷偷溜出去杀个人再回来，确实难如登天啊。既然都说凶手不是他，那就还是你。哎，那也不太可能是明哥，他昨天是真的好心送谢大爷。这也不行，那也不行。那你说，到底是谁害了我爸？难道是我爸自己跳进花坛的？那就还是你。不是我。查到了。经银行记录显示，谢大爷昨天上午，也就是在案发前几个小时，在孙文辉的窗口办理了一项业务。谢大爷昨天上午在孙文辉的窗口办的是补办银行卡的业务。补卡？他补什么卡？儿子，你听你爸提过丢银行卡了吗？没有啊，我爸没有说过。你们俩确定不知道谢大爷去银行补办过新卡？没有，绝对没有。联系法医，重点检查一下谢大爷的随身物品，看是否有补办的新卡。啊，对了，明哥，昨天就你和谢大爷待的时间最长，他有没有跟你提过银行卡之类的？他年纪大了，很容易被忽悠。你想多了，昨天在车里，谢大爷从头到尾都没提过一个钱字儿。哎呀，这补办业务还真的很普遍。就比如说旧卡消磁啊、磨损啊，这业务天天都有人来办。反正这个事儿跟我没关系，真没关系。老公，谢大爷会不会是有什么钱要给你，或者说问你借钱？秦岩，你有这脑子能不能用在帮我洗脱罪名的份上啊？啊！你冲我吼什么呀？这大过年的，你遇上个这么糟心的事儿，我不问你，我问谁呀？确认了，谢大爷外套里面有一个小藏格，里面有一张崭新的银行卡。经与银行确认，就是昨天上午补办的那一张，而这张银行卡的余额是0。0？我老伴儿只有一张银行卡，那就算他补办的卡，按理儿钱还在吧？可现在钱呢？他存了一辈子的钱去哪儿啊？啊！难道凶手就是图我爸的财？大家稍安勿躁，银行卡流水很快就会查清楚了，到底是转走了还是线下被取了，一查便知。明哥，这也奇怪，你说大爷前脚刚到银行办了银行卡，里边的钱就不见了，你后脚就去了银行。哎，对了，你还没说你去银行办什么业务呢？赵子恒，你想问的问题，警察同志正在调查取证，很快就会水落石出。我们现在正在讨论的是，我和谢大爷待在一块的时候究竟发生了什么，而能说清楚这一切的人已经到了。你害来的证人，恐怕是你的人吧？哎，明哥，你的心情兄弟理解，那谁都不想摊上这事儿。可咱也得现实点吧，再这么搞下去，耽误的是大家的时间，也耽误警察同志办案啊。他只要站在这里，把昨天听到的、看到的全部说出来，这一切都可以解释清楚。碰到。大彪，昨天你们非要逼着我接谢大爷去医院，于是
我就拉着吴大彪一块上车。他昨天目睹了现场的一切，他可以替我作证。我可以送这个大爷，但是我有一个条件，这个大爷身体很不舒服，路上呢需要一个人来照顾。跟我上车。我啊，谁管我啥事儿？你还是明哥考虑的周到。大哥，你就跟着去一趟吧，毕竟帮人帮到底嘛。对呀，就一起去啊！对呀，一起去吧。行，赔就赔呗。这一事我做了万全准备，物证、人证我都备足了。彪哥，你总算是来了，快跟大家解释清楚呀！昨天在车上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还我老公一个清白。说毛线说呀！你们别插了，烦不烦？彪哥，你可是唯一的目击证人啊！你难道是想说我老公真的干了？昨天在车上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彪哥，你就放心大胆的说。你看这个苍蝇，帮你拍一下呢。我就把话撂这儿啊，周天明这兄弟绝对是清白的。昨天他除了开车，屁事儿没干嘛。彪哥，那昨天明哥要送谢大爷去医院的时候，可推三阻四的，大家都看见了。你说明哥会不会提前就预料到后面会出什么事儿？昨天你不是蹦跶的最欢吗？还跟我一起逼着周天明，必须送谢大爷去医院。彪哥，你这话说的，我那是急着救人，而且后来明哥自己也同意了呀。拉倒吧，你那时候眼珠子转的跟算盘似的，你嗓门比谁都大。现在咋了？过了一夜失忆了。彪哥，咱就事论事。现在讨论的是明哥昨天把谢大爷送去医院之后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你拐弯抹角的，就是想打我嘴里听到周天明杀了谢大爷。难道你盼着周天明坐牢？吴大彪，你少信口雌黄！周天明坐牢对你有什么好处？吴大彪，你不可理喻！警察同志可都在呢啊！我可以告你诽谤。那我要说的都是真的，那还算诽谤？都安静点。明哥昨天就是把车停到停车场了，然后就扶谢大爷去了急诊。我亲眼看到的，还能有假？停车场？停车场呢？你仔细想想，昨天下午到底是在停车场还是在急诊门口？这很关键。我怎么把这逼玩意儿带出来了？彪哥，听说你过年这段时间经常赶场呢，顿顿不来。昨天没喝高吧？他就是镇上出了名的酒鬼，说话不清不楚的，他的话能信吗？昨天你眼珠子都看清楚了吗？啊，你确定你没喝昏头？确定啊！昨天我是一口没喝，反正两个人在后面，就是车里就是有说有笑，是吧？谁要是说周天明杀人，谁他妈王八蛋啊！那既然如此，你确认一下，昨天下午周天明载着你和谢大爷，到底是在停车场还是急诊门口？警察在呢，你想干什么？来，赶紧信号呢！大家伙可都干着呢啊，别串供啊！
彪哥，你这是帮明哥，还是把他往火坑里推啊？吴大彪，请你独立作答，你的证词必须是你自己亲眼所见、亲耳所闻。最后问一遍，昨天下午到底是在停车场还是急诊门口？我确定，急诊门口。竟然蒙对了。你该不会是蒙的吧？你该不会是蒙的吧？什么蒙不蒙的？伪证罪可是要坐牢的。彪哥如果没有把握，敢这么笃定？等一下啊，要不我再想想。哎，彪哥，我可提醒你一句啊，这可是人命案，那警察同志可都在场呢，你的每一句话都要负法律责任。哎，说正事呢。彪哥，你好好想清楚，你昨天在车上真一口没喝呀？就喝了那么一点儿。彪哥，现在的情况是，监控铁证显示，明哥昨天把谢大爷从车上拖下来丢进花坛，但明哥怀疑有人冒充他，所以你到底看见了什么？一定要说清楚。监控都拍到了。明哥，不能真是你干的吧？你可别坑我呀！你这，我再说一遍，监控里面拍到的人是冒充我的。昨天只有你在现场，你看到什么你就说什么，实话实说就可以了。明哥，那监控拍得清清楚楚，每个角度都是你，你硬要让彪哥帮你作证，那搞不好彪哥要落个作伪证的罪名。难道我就没有追求公平公正的权利吗？啊？那昨天发生的事情他都看见了，你说呀？彪哥，你刚才说明哥送谢大爷去医院，那他是怎么送的？就是他先下车嘛，然后谢大爷自己下车，然后他就把谢大爷送急诊了。那明哥送谢大爷去医院的时候，你在干什么呢？我在干什么？我怎么有点想不起来呢？明哥一再强调，他把谢大爷扶下车送去急诊。彪哥，你跟着扶了吗？扶了，我肯定下车扶了嘛。可当时监控里从始至终只有明哥一个人，你人呢？我，所以你根本就没有扶谢大爷，你一直都在车里。你当时那么热心肠，为什么没有下车扶大爷呀？我怎么没下车呢？吴大彪，我在问你呢，你怎么反问起我来了？大爷，医院到了，我扶您下来，带你去看医生啊。兄弟，下来搭把手呗，一块儿给大爷送进去。对了，我想起来了。你想起什么了？快说。那我就更不能说了。为什么不能说呀？是当时喝断片了吗？吴大彪，你好好想想，当时你是喝醉了，还是从头到尾一直睡在车里，什么也没看见？赵子恒，你一直这么逼问他，就是不想让他给我作证是吧？你恨不得我就是凶手，对不对？明哥，我只是想搞清楚事情真相。他一个醉鬼的话，就算他给你作证，又有谁能信服呀？对了，我想起个重要的事儿。
我想起来了，明哥，你那天撞车了。撞车？啊！咋了？撞车了？哎呦，憨批就是憨批，给老子越描越黑。你说的撞车根本就是子虚乌有。说实话吧，彪哥，你那天是真的清醒，还是根本没醒？我就是睡着了呗，根本没看到他对我爸做了什么。刚才说的那些话全都是屁话。屁！当时的彪哥因为喝酒在车上睡着了，所以没亲眼看到明哥到底对谢大爷做了什么。明哥，现场当时除了你们3个，还有第4个人吗？没有。既然没有第4个人，那么事情就指向了一个最残酷但最直接的真相。那这么说，谢大爷的死还真是周天明这小子干的。明哥，我也想搞清楚事情真相，可真相它往往都是残酷的。赵子恒啊，赵子恒，既然你这么想知道真相，真相需要证据，而我的手上有可以证明我清白的铁证。老公，你还有什么证据啊？赶紧拿出来呀！你可别再拿出来一个像他这样的证据了。够了，姓周的，你就是把我们当傻子，牵着我们的鼻子走。周天明，你是不是就图我爸那点养老钱？你给我说清楚！我这些年在外面挣钱，不说大富大贵，衣食无忧也是可以的。我怎么会因为谢大爷的血汗钱而背上一条人命呢？别想栽赃我老公，我随便一个包都大几千呢。哎呀，我老公至于图你爸那点打工钱吗？哎呀，嫂子，少说2句吧，别火上浇油了。连辉子都看出来了，王心妍看似在维护我，实则忙着秀优越。阿姨，您先别急，银行的流水正在调查举证，谢大爷的钱究竟去了哪儿，一定会水落石出的。银行已经核实完毕，谢大爷新补办的银行卡内资金全部转移给境内自然人周天明。你的这些金贵的东西，都是用我爸的血汗钱买来的吧？你死得好冤呐！别人拿着你的命，去换了这种狐狸精的皮呀！不是，我老公都离家2年了，我哪知道他是怎么挣的钱呀？穷人的命就不是命了吧？你们这些有钱人的心肝咋就这么黑呀？这钱要是来的不干净，我是绝对不会要的。周天明，你不会这2年全在外面干的这些谋财害命的勾当吧？明哥，所以说你还是为了钱去伤害了谢大爷，可是你明明不缺钱呀。明哥，你果然还是为了钱呢，亏我还一直帮你找理由呢。根据银行进一步提供的明细，转账操作发生在夜里，准确的说是在1点至3点之间，分3笔，在镇上不同地点的 ATM 机将谢大爷新补办的银行卡里的钱全部转移。夜里，也就是说，你先杀害了我爸，然后趁着夜深人静去取钱。周天明，你可真是计划周密呀！你要钱，我们给你就好了，可你为什么非要害我老头子的性命啊？你简直是丧心病狂啊！明哥，你也不缺钱，干嘛老惦记谢大爷那点儿啊？谁会嫌钱多啊？我一直维护你，可你却用杀人转账来博取我的信任。我操！你小子赶紧给我道歉啊！我差点被你骗去给你做了伪证了都。这不跟你们玩。哎，你这个凶手真是为了陷害我，什么都干得出。既然是 ATM 机，
俺就调监控。这是凌晨1点15分镇东 ATM 机的监控视频。周天明，这就是你，这就一模一样。有点意思，你还笑？明哥，你是不是想说没拍到你正脸，是别人冒充的？可这是 ATM 机的监控，随便一个角度就能拍到你正脸。刚才只看到身形我就知道是你，现在连脸都拍到了，你还有什么可说的？明哥杀人到起来，全完了。警察同志，麻烦您帮我把监控往后倒退3秒，定格在他伸手插卡的那个瞬间。明哥，你又发现什么了？啊，你该不会是想说视频里是右撇子，但你也不是左撇子呀？明哥，都这个时候了，计较这些还有什么意义吗？我觉得，他就算没有这个抠细节的智商，也可以看得出这个监控是假的。又来了，你又要胡说八道了吧？我想告诉凶手一句话：这证据贵精不贵多，拿出这么多证据来，往往很不利呀。你们看清楚了，我用的是磨砂纯色壳，而监控里那个人用的是黑色的卡通壳。这确实是物证上的一个疑点。真不是你，是不是我？真正的凶手的心里最清楚。要这么说，还真有可能是别人陷害明哥。这花里胡哨的手机壳谁用啊？对呀，谁在用这个手机壳呢？我知道了，警察同志，我甚至觉得可以来一次现场大搜查，谁都不准走。一会儿翻出来谁的手机壳和监控里的手机壳高度吻合，谁就有最大的嫌疑。所以明哥，这是被误会的。我早就说过了，监控里的人他就不是我。我检查了所有人携带的随身物品和包，没有和视频吻合的手机壳。所有人的都检查了，都没有发现相同的手机壳，所以真凶另有其人。并不是所有，还有一个地方。哪里啊？明哥的大奔。为彻底排除，我们还需要检查你的车。行，我愿意配合。老公，你刚才吓死我了。看来这造假视频的人水平一般呢，连我们明哥都斗不过。包里面只有一些换洗的衣物、充电器、平板。购买时间，昨天下午5点，也就是案发前几个小时。所以明哥，你提前就准备了一个手机壳，案发的时候换上，之后又准备一个手机壳换上，混淆视听误导我们。你他妈连手机壳都准备好了，还说不是预谋的？为什么回旋镖总是飙到我自己身上？这凶手早就预判了我的预判，就等着往我坑里跳。不是我，这是凶手想陷害我，提前藏到车里的。死到你多了，还想骗我们？等等等等，你先别着急动手，万一这是一个巨大的阴谋，那这样冤枉好人怎么办呀？是吧？不是他还能是谁？他一直在用障眼法骗我们。明哥，你就别再执迷不悟了，你听我的，赶紧认罪。你有什么苦衷，你说出来，争取个宽大处理啊！大过年的，怎么摊上这种事儿了？你能不能有点良心啊？明哥，
我也不愿意相信，可排除所有的不可能，剩下的就是事实。现在所有的证据都指向一个结论：你就是凶手。你要钱就好了，你为什么要杀我的老伴儿？为什么呀？你把我的老伴儿还给我！你把我老伴儿还给我！阿姨，好，我知道。救援银行卡找到了，技术科在周天明家里发现了谢大爷的旧银行卡，果然是你偷的，明哥，你还有什么说的？物证已经送到了检验科，发现并确认了上面的指纹。谁的？最新的指纹就是周天明的。指纹？居然还有我的指纹？照这么说，那案件就好还原了。明哥偷了谢大爷的银行卡，准备赚钱，结果被谢大爷提前发现了，所以找了辉子补新银行卡。于是，明哥就起了杀心，趁昨天送谢大爷去医院的时候，就动了手。你真是丧尽天良啊你！关于转账，银行那边给了个更直观的东西。凌晨1点15分，东街 ATM 取款5万。凌晨1点16分，周天明账户存入5万。凌晨1点32分，西街 ATM 取款10万。凌晨1点33分，周天明账户存入10万。凌晨1点47分，南街 ATM 取款10万。凌晨1点48分，周天明账户存入10万。这简直分毫不差呀！混蛋！我去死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他就是凶手，把他抓起来，把他枪毙！请你冷静，在法庭没有依法宣判之前，谁也没有权利动用私刑。警察同志，他不仅杀人，还偷钱，偷了我们30年的指望啊！他的心比汤还黑，你一定要为我们主持公道。请您放心，我们一定会依法查清的，绝不会冤枉好人，也不会放过一个坏人。铁证如山，明哥，事到如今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明哥，你说话呀！你还有没有后手？有你赶紧亮出来，再不亮出来就来不及了呀！我当然有。你已经不是第一次说自己有证据了，我都听倦了。每次说有，每次都被否认。周天明，你能不能别再骗人了？人证不靠谱，物证一大堆，我真的要走投无路了吗？哼，好在我重生回来，早就给你们准备了终极大招。辉子，你难道忘记了吗？昨天晚上，你一直和我在一起。哎呦我操！对呀，我咋忘了呢？昨天我哥接我下班之后，我们就打了一宿的游戏，他一整个晚上都没有离开过网吧。啊！我怎么又糊涂了？既然明哥一整晚都跟我在网吧，那凌晨转账的监控就完全是假的呀！辉子，这么重要的事情你之前怎么不说呀？那我不也被吓着了吗？一会儿我哥的，一会儿我的，跟过山车似的，我脑袋也乱得跟一锅粥似的。辉子，你确定你一直和他在一块打游戏？我确定啊，他输我好几把呢啊！哎呀，嫂子，你们真的相信我啊？明哥就是个老实人啊，这怎么可能会杀人呢？你真的确定你一直和他待在一起，没有像彪哥一样中途睡着，没让他从你眼皮子底下溜走？明哥，明哥，我也就眯了那么一小会儿吧，5分钟，这5分钟，明哥能干什么啊？对吧？辉子，到底是5分钟还是50分钟？
你得给个准信儿啊！这事关重大，你可不能凭感觉呀。5分钟，应该是5分钟吧？你怎么证明你只睡了5分钟？赵子恒，你凭什么一直让我们罪证清白？你说他睡着了，你拿出证据来呀！明哥，我是想帮你洗脱嫌疑。他不是说他去网吧了吗？网吧有监控，看看不就知道他睡了多久？有道理，调监控。辉子，你可不能像彪哥一样，刚刚彪哥就差点帮明哥做了伪证，人命关天，这可不是小事啊！伪证，这完了！我这个年怎么这么难过呀？辉子，如果明哥是凶手，你就是被利用了。不会的，明哥不会害我的。辉子，不用再纠结了。昨天晚上12点半你就已经睡着了，睡得像一头死猪一样啊！要不是你睡着，我还真不会遇到我完美的不在场证明。所以明哥，你是变相承认，刚刚所有对你的指控都是真的。不让你们觉得我已经到了绝境，怎么能把真凶给调出来？嫌疑人周天明，根据现有证据，你必须跟我回警局接受进一步调查，请你配合。等等，我还有一个决定性的证人。你还有证人？你还有证人？你还有证人？来了，你谁呀？上啊你！你是辉子，辉子醒醒！别闹了，哥，真不行，真睡了。不是，哎，辉子，辉，真是个猪队友。今天还真指望不上你了。以防万一，我得有一个双重保险才行啊。可是都这个时间了，什么样的不在场证明才是最完美的？滚！好狗不挡道！他妈逼，金毛狮王你都敢打！我操！来啊，起来啊！服不服？起来继续！我去！你夜里打不过我，就约我白天继续。原来叫了这么多帮手。给大家介绍一下啊，这位呢就是昨天和我打架的金毛狮王黄毛哥。周天明，你不地道啊！约架约的毫无江湖道义，这帮人加起来好几百岁，好意思欺负我一个人吗？金毛小兄弟，你误会了，我们是好人，是来跟你讲道理的。明哥，你昨晚真跟别人打架去了？太好了，这样就有连贯的不在场证明了。我哥昨天晚上在网吧跟你打架，怎么可能分身去 ATM 取钱呢？啊，人还能掰成2半来使用吗？辉子，你先别急，这件事呢有2个疑点。第一，就算他打架，跟取钱也不冲突，特别是年轻人嘛，打个架也就几分钟功夫。他打完架之后再去取钱，时间绰绰有余。是不是几分钟？你问问不就知道了吗？小兄弟，你说是昨天晚上，具体是几点？你还记得吗？你们切磋了多久啊？我呸！就他还配跟我切磋？从厕所门口被我打到吧台，这货还走到椅子下面，怂包！等等，那意思就是你们打了很久，并不是几分钟。哎，兄弟，那之后呢？你们是不是很快就分开了？我是说有没有一种可能，他跟你打几下，他就找借口走了呀？想走，他想得美，被我按在地上打了1夜，不分出个胜负，
就别想溜。呀，我怎么记得昨天是我把你摁在地上反复的揍啊？你在这装什么呢？断奶了吗，黄毛哥？你放屁！再来呀！看谁揍谁！怎么着？还想挨揍啊？来呀！来呀！哎，赵子豪，你都看到了吧？啊，他俩一见面就跟斗鸡似的，说明他俩昨天晚上真的打了一整夜。我今天就把话放在这儿啊，我哥绝对没有时间出去作案。好，那我就说说这第二个疑点，有没有种可能是他收买了这个小混混，帮他演场戏，做一个假的不在场证明呢？是不是我安排的？人就在这儿呢，你问问。小兄弟，是不是昨天晚上周天明先找上你的？哎，他有没有跟你说过什么话？比如帮他演场戏什么的？演戏？他上来就扇我一巴掌，这叫演戏？你让他扇你一个试试？兄弟，那警察都在这儿呢，你要是让他们查到了你收他的钱，那可是要留案底的，你人生就毁了。我留的案底还少吗？你们看，他心虚了。我要是周天明，我有1000种方法收买这种小混混，他纯粹是让人当枪使了。这次我站赵子恒，一个小混混，为了钱什么事儿都做得出来啊！他的话有什么可信度啊？嫂子，你不能根据一个人的出身和年龄啊来给一个人下结论。我们今天是来找真相的，不是凭借印象来判案的。小子，做伪证是要坐牢的，想想你爸妈。你能为你接下来所有陈述的真实性负法律责任吗？我水西镇金毛狮王敢站在这儿，就不怕被你们查。我没有收钱，我要是说谎，不用警察抓，我立马投案，不用再混了。我还是那句话，发誓有个屁用啊！兄弟，你说你们昨天打了一夜，那后来呢？后来王管来了，把我们拉开了。哎，你们看啊，王管来了，那冲突就结束了。周天明完全可以在冲突结束之后找个借口走啊。所以说还是你。那什么了？后来警察就来了，把我们俩都铐走了。警察来了有个屁用啊！录个口供不就放了？你聋啊！我说的是铐走，我跟他一块儿被押上了警车，去局子里了。还打吗？打，睡吧睡。这么打没意思啊！我打电话给110，咱们去警局门口打。哎，别哥，我错，让我妈知道我就废了。喂，我要自首，我在和人打架斗殴，我这辈子跟你没完。就算去警察局，那做个笔录能有多大一会儿功夫？一会儿，这把我拉到警察局，我待了一夜。警察做完笔录，我都说赔钱了，这还是不走，还拉着我，硬要和我争辩。都怪你，害我被警察当着小屁孩训，我堂堂金毛狮王的脸往哪儿搁？你本来也不大呀。妈，姓周的如果昨天晚上真在警局，他俩的架也不像是演的。那到底谁才是坏人呢？啊！阿姨，你们都听到了吧？这肯定不是几分钟的事儿。嫂子，你就信我说的话，这事儿真不是我哥干的。还没出具体时间呢。警察同志，如果需要核实时间，我们可以打电话给西街派出所。你少得意，这事儿没完，等回头我也救上我自己的人。行了，寻衅滋事你还有理了？再闹，现在就拘留你。姓周的，有种你别跑，给我等着。随时欢迎啊！核实了，接警记录显示，凌晨1点12分到7点20，周天明一直在西街派出所，时间完全吻合。听见没啊？我哥一整晚都在警察局，这就是铁证，这的就是我哥完美的不在场证明。没想到辉子这么性情，这只能证明他夜里没去取钱，不能证明他没杀人。万一他有同伙呢？同伙啊？那你说说，我的同伙是谁呀？我夜里边
在 ATM 机给我转账的，不就是你吗？我没说你的同伙是他呀。你一口咬定我有同伙，如果我真有，那只能是他。我的账户里可是实实在在的收到了30万，她是我老婆，那往我卡里转钱，不就是给她转吗？还是说，你早就忘了，我们才是真正的夫妻？我是说你的同伙是他，对，就是他。他当时在睡觉啊，哪有时间转钱啊？别提了，你太丢人了。没事儿，哥下次在游戏里边多给你让几个人头。说好了啊！总之，你过了监控里的机器指纹验证，而且手机壳也是在你车里发现的。说监控里的人不是你，你拿出证据来啊！周天明，你别想拖我下水啊！我王新年不会跟你这种杀人犯做夫妻的。你要是再逼我，我就大义灭亲。大义灭亲？那你舅舅帮你伪造我的指纹，你应该先把他给灭了才对啊！你胡说什么呀？比如说，你把我的指纹给他，制作了一个能通过银行验证的指纹膜。周天平，你人格低劣，血口喷人！我要离婚，我现在就要离。好啊，离就离。既然离了，我要自首。警察同志，去 ATM 转账的确实是我，但这些都是周天明逼我干的。我逼你？你说说，我是怎么逼你的？他知道我舅舅是做特种模具的老师傅，最初他逼我伪造谢大爷的指纹，本来是想要先杀了他，再偷走大爷的钱。我爸一辈子老老实实，你们这群畜生！当我宁死不从，他就威胁说要对我的家人下手，我只好假装听话，暗中让我舅舅做了他的指纹膜，去 ATM 转账，就是为了留下线索，好让警察查到他。想象力这么丰富，怎么不去当编剧啊？我本来是想报警的，可他一直监视我、威逼我，我根本不敢啊。也就是说，警察同志在谢大爷家里搜到的那张旧银行卡，以及上面的指纹，都是你伪造的。对，这些都是我故意露出的破绽。我就是想要让所有的人都看清楚你这个衣冠禽兽。你从头到尾都没有一句真话，你就是想害我。她可是你老婆，她害你干嘛呀？你说我害你，拿证据出来啊！你说我逼你伪造指纹，计划杀人。来，你说说，咱们俩是怎么合谋的？时间、地点，我具体都说了什么？你说你想要假装先救人，然后把谢大爷扔进花坛，让我夜里去转账。你说这个，我倒真想起来了。我在谢大爷的身上还真的找到了一样东西，也让我明白了谢大爷真正的死因。法医的鉴定结果出来了。法医的鉴定结果是，谢大爷的体表只有轻微擦伤，导致老人死亡的原因是心脏病突发，死亡时间是昨天下午7点钟左右。大爷，东西掉了。哎，老毛病了。啊，大爷，别灰心，肯定能治好的。来，药您收好，一定要按时吃。以防万一，我现场就拍下了这张照片，地点、时间，手机都自动记录了。从你们开始诬陷我、栽赃我，说是我把谢大爷推进花坛那一刻起，我就纳闷儿，那么点力气怎么能把人摔死？我的每一次沉默，都是在看你们滑稽的表演罢了。只不过呢，我没有收到法医的信息，我只能拖延时间，我不敢下结论啊。
不过好在现在警察同志们有了明确的死因，谢大爷根本就不是死于什么被扔进花坛。在你编的这个故事里，有没有算准谢大爷的心脏病什么时候会犯啊？咱们俩现在可是谋财害命未遂呀！王心言，你准备怎么办？真精彩，明哥，这不更加说明了人就是被你害死。谢大爷被你丢进花坛，药就掉出来，谢大爷很快心脏病发作，找不到急救药服用，于是人就去世了。你这番狡辩、慷慨激昂的陈述，能说明什么呀？恰恰说明你的行为间接造成了谢大爷的死亡。除此之外，还能说明什么呀？没错，你第一次去医院，发现原来大爷他原本就有心脏病，接着你就绕了一趟银行，再回来作案，直接把大爷扔进花坛上找不到药，你就得逞了呀！这就是真相。这说来说去，又说回到医院那个监控了，是吧？那如果我今天说昨天不是我把谢大爷推进花坛的，你们是不是还会继续跟我要证据啊？那个人明明就是你，你为什么还要狡辩啊？胳膊上有决定性的证明，就是你左手手臂的那颗红痣。王心言，有时候人生最有意思的就是你越想要什么，你就越得不到。我最赞同赵子恒的一句话就是：你往往证据拿出来的越多，对你越不利。明哥，你还真厉害呀！都到这个时候了，你还能东拉西扯，混淆视听。但其实你根本就是拿不出证据证明那个人不是你。哎，这个世界很现实的，他不讲如果，只看结果。真相只有一个，那就是把谢大爷丢进花坛害死的人，只能是你。这绝对不可能！我认识你10年，结婚5年，你左臂的那颗痣我看了几千遍、几万遍，怎么会没有的？怎么会？明哥，你手臂上的痣上哪儿去了？监控里的那个人是冒充我的，还特地在他的手臂上做了一个和我一模一样的东西，还在他拖拽大爷的时候故意露出来，为了坐实就是我。没错，王心言他是可以冒充我在转账，但是以他的力气，没办法冒充我在拖拽别人。从监控里的力度来看，那应该是一个和我身形非常相似的男人。那还说什么呀？啊，把现场所有男人的手臂全都检查一遍，谁手臂上有作假啊，或者是刚除去的印记，谁就是那个人。这里面身形跟他对得上的，也就只剩你了。万一周天明他自己作案后，连夜把痣抹掉呢？对啊！哎呀，嫂子，那个监控是昨天下午的事，我哥从昨天下午到现在啊，要么在网吧打架，要么在警察局，他根本就没有时间去除掉那个痣，时间根本对不上啊！好了，赵子恒，到你了，把你的手臂给大家看看。我凭什么给你们看？你可以不给我们看，但是警察同事会有办法让你配合给他们看的。你意思，监控里是我扔的谢大爷？就算是纹身贴再怎么洗，也会有痕迹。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关我什么事儿？我不同意。要是没有证据，就算警察也不能随便搜我的身。哎，行，不看就不看嘛，那么激动干什么？明哥，今天要是看不到，回去被他处理掉了，那就没证据了呀。辉子，别瞎猜，这是咱们的兄弟，就算是王心言也不能是他呀，要查那就查王心言。你少故弄玄虚，跟欣然有什么关系啊？就算他做了什么，那也都是你逼迫的。欣然是无辜的。哦，王心言无辜与否，
你这么激动干什么？我胁迫他干坏事儿，他胁迫你维护他。你少转移话题，监控才是铁证。我早就跟你说过了，监控是伪造的。你从一开始就回避的问题，监控上5点50，案发时间你到底在哪？我可以1:5、1时把你装成我行凶的时候我在干什么都告诉你，但是你能承受住这个真相吗？是真相还是你的心愿啊？来，你说出来。赵子豪，你也在追求真相，但是真相往往更加残酷。昨天下午5点50分的时候，也就是谢大爷被推进花坛，那个时候的我在保险公司。什么？那你现在在哪里啊？请125号到窗口办理业务。老公，你在银行啊？对，我在银行呢。好，那你忙吧。当初我也奇怪，为什么你们俩对我的行踪了如指掌？后来我才想明白，是你不停的那看似关心的电话，一步一步，一次一次，反复的确认我的行踪。所以呢，我利用这一点，将计就计。当你们听到银行取号的时候，以为我人就在银行，所以你们立即启动用银行卡来陷害我的这个计划。与此同时，真正的凶手假扮成我前往医院对大爷下手。真正的凶手假扮成我前往医院对大爷下手，导致大爷心脏病发作。但是没想到的是，5点半我在银行取完号，我又去了保险公司。明哥，案发时你真正的不在场证明其实是……没错。当王心妍打电话过来的时候，我真正的位置是在保险公司，而他听到的广播声是保险公司的叫号声。我操，明哥，绝地翻盘啊！只要能调取昨天下午5点50分保险公司的监控录像，就可以证明我在那里。这个世界上没有2个我，而医院的那个周天明必然不是我。正因为我去了一趟保险公司，才有更精彩的发现。周先生，您咨询的这一款尊享意外险，如果被保人身故，受益人是可以获得500万赔偿的。只要找到这份保单的受益人，所有的谜团就都解开了。谢谢啊。所以，你早就知道监控是假的，你甚至有绝对的不在场证明。那你刚才为什么不早说呀？因为谢大爷是因病而亡，不是直接被杀害。如果我不掌握一些实质性的证据，直接把你们一锤子锤死，让你们直接承认，那你们就会继续狡辩，甚至于脱罪。所以你一直在装作走投无路，然后让真凶一点点顺着你的绝路上钩。这不是你最擅长的吗？吴大彪、辉子、黄毛，不都是你一步一步把他们带进沟里的吗？保险公司提供的保单原件，保额500万，受益人是赵子恒。根据同事反映，赵子恒是明星保险销售，平时对谢大爷十分热情，终于说服老人签了这份保单。所以你让我以为我预判了你的每一步，但其实你早就预判了。我会如何预判你的预判？有时候真正的猎人往往是以猎物的身份出现的。你现在觉得我是猎人还是你呀？你这个拼命换来的真相，你真的承受得住吗？妈的！我爸把受益人写成你，你算什么东西啊？丧心病狂的狗东西，骗老人的钱你付得好死！半夜兄弟，这都是周天明的圈套和猜测。凶手不是我呀！放屁！保单白纸黑字，你怎么解释？保单也证明不了我是凶手啊！你们先听我说呀！我打死你这个满嘴喷粪的狗东西！你还记得那个陷害我的手机壳吗？是。
手机壳怎么了？来，刚才警察同志在检查手机壳的时候，我就发现了，你们两个是同系列、同材料的红蓝款。切，自古红蓝出 CP。王心野，你俩用情侣壳啊？刚才辉子刚见你的时候，说你被滋润的不错，我还以为是我想多了。现在看来，这2年你被赵子恒滋润的确实挺好。妾身，你们这对奸夫淫妇，谋财害命，肮脏的恋人发指！我打死你！大爷，这都是周天明的挑拨，我和欣然是清白的。啊，对了，还有一件事儿，那个让你嫉妒我、恨我入骨的元凶，我也请来了。这是根据周天明提供的线索，在赵子恒家发现的奔驰车。这是赵子恒的。你们凭什么动我的车？凭什么？站住！这是重要物证。在赵子恒车后座的地上找到了这瓶药。老头子，你明明有心脏病，为什么不告诉我们呀？这些年你在外面到底吃了多少苦啊，老头子啊！赵子豪混得不错呀，大奔都开上了，在哪儿发的财啊？也不带哥几个。周天明，从小到大你什么都有，我只能跟在你的屁股后面当小弟。凭什么？凭什么？你他妈有的，我他妈也要有。对，所以你的车牌号和我的车牌号都是一样的。你就是用这辆车套了我的车牌，然后开到医院，故意让监控拍下来，然后假冒我下车，从而栽赃给我。我说的对不对？你不准动我的车！我今天非要动。不行，不准动我的车！这可由不得你。来，好好看看。你是什么时候怀疑我的？从你指着那个监控，说那个就是我手臂上痣的时候。那颗痣到底是什么时候没有的？你不是一直很想知道我这些年在国外到底干了些什么吗？哥，你咋突然说这个呀？其实这2年我在国外做艺术品的跨境担保和鉴定，我们这一行最要紧的就是辨伪，所以我很快就能联想到是你舅舅跟你做的指纹膜。至于这颗痣，是我去年的一场意外，刮掉了我的一层皮，连同着那颗痣也一并带走了。我怕你担心，我又想着在国外多挣点钱给你用，我就没告诉你。但是没想到啊，一个我懒得提的小意外，竟然成了你想勒死我的一根绳子。老公，都是赵子恒逼我的。他说你在国外做了犯法的事，迟早要被抓进去。我怕我无依无靠。那这和你把无辜的人推向死路有什么关系？你怕无依无靠，那就要害人吗？一步错，步步错。赵子恒，你苦心伪造的证据都成为你做假证最好的证明。周天明，你他妈装什么呀？告诉你，我会请最好的律师，老子他妈会翻盘的。刚得到法医消息，从谢大爷的指甲缝里检测到了施暴者的皮肤组织，现在必须采集你的 DNA 进行比对验证。真相不会永远沉默，自证清白的滋味，你们有的是时间，在法庭上慢慢体会。带走！你他妈给我等着！你给我等着！
装牌去。哎，等等我呀，臭小子！